冯潇霆在社交媒体长文回应了巩汉林的评论。作为曾经的国家队队长，冯潇霆站出来为这个跌入谷底的行业发声，是他的义务，更是他的责任。就像他说的那样，如果一个不明真相的保洁阿姨都可以来揭露球员私生活换流量，那还需要保持沉默吗？成绩不好，但不能丢了最后的血性和尊严。冯潇霆勇敢地站了出来，为正在饱受全网攻击的现役国脚兄弟们发声。从18岁登陆甲 A 联赛，当年创造最年轻进球和最年轻队长的纪录。同一年，他也是第一个成为国足、国奥和国青的三期队员。这些记录都在佐证冯潇霆在足球方面的天赋。后卫是最难踢的位置，因为成功防守是你责任，一旦失误会被永远铭记。冯潇霆有过很多失误，但他也有更多成功防守的画面。从世青赛十大新星到国足队长，他是国足近20年低谷期为数不多的支柱性球员，更是恒大横扫亚洲的股东之臣。2017年入选亚冠最佳阵容就是实力的证明。如今的冯潇霆完全可以躺在某个角落安静享受生活，但他有一个愿望，就是中国足球能好起来，这也是每一个热爱这个行业的人共同愿望。